那夜的茅屋，应当就在此处。唉，能打能跑，这么个宝贝疙瘩，如今还是个县尉，可见确实一根筋，头脑不太灵光。 中年家大宴，如今却被小燕儿捉脸。你被那小姑娘下毒了？有意思。这药是驯兽用的，毒不死人。查到了吗？因他改了名字，费了些功夫。不过好在查清楚了，他就是画眉鸟案的凶手。李琦的妹妹。 李媛儿，你跑得快不快？这儿怎么这么干净？明日就拿去衙门领赏，还有那位爷给的赏钱，该有几年好日子过了。这儿应该还有。 别追！别逃，离开此地。于水，这人身处高位，却必将拉你沉于泥淖。师父是说，如果我坚持寻找真相，那么便会死在这个与石相关之人手中。快救火！安全文书都在里边，快！一边！快拿水来！快点！快！再拿水！ 政和8年5月年7，御手奉献，万顷风波，应于云后。等我和你主子算清这笔账，我再回来收拾你。
经历到了这种地步吗？真是个索命鬼！劳烦老丈来碗茶水。来，先润润嗓子。姑娘何事如此急匆匆的？多谢老丈，我有一件大事要做，但困阻重重，敌友不明，就快要做不下去了。哎，这世上就没有做不成的事，只有什么？只有做不完的事啊！多谢。我给你加上。好看吗？好看，这只也好看。再看看这只吧。你执着于血仇，便再不能似寻常女子般从容成长，给娘也带着。这样值得吗？不如把这2只都给娘带回去。好啊，这2只都要了。好嘞。江大人，你没走。姓陆的说你已经离开华城县了。大人昨日说的对，我与那陆延崇根本就不是一路人。我是个孤女，受过画眉鸟案元凶李吉的大恩，因此想要查明真相。你2人之间，我更信你。对了，昨夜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我追至中途时，那人忽然将金锭置还给了我，就不见了踪影。已经重新熔铸过，瞧不出什么。为今之计，只有去查当年那家铺子的户籍录入，租赁是在谁的名下。怎么了，江大人？昨日文书楼大火，户籍文书全都少了个干净。当初画眉鸟案的始末卷宗也已付之一炬，只怕线索都断了。陆延崇去哪儿了？就天蒙蒙亮的时候出现了一次，和我说了几句话，人就出去了。没断。为何说跟着他线索就没断？陆延崇一开始并没有拒绝和我们一起行动，但一查到铺子，他立刻就翻脸了。当时甚至没有和我们一起进屋子看到那箱金子，却能立刻派人抢金锭引开你，说明了什么？他看过华昌县的户籍档案文书，知道皇氏铺子是谁的，猜到了藏金锭的人是什么来头，所以线索就在苍云山。这苍云山匪首有2个。听说是一对兄弟，当初在皇氏铺子谈话的这2人，必然和苍云山匪盗脱不了关系。各位，药送到了。看样子他是半城药铺的伙计，这山上莫非有人病了？进山的机会稍纵即逝，大人在外与我接应。
我先过去了。啊！我要进山寨。大强，最近这苍云山上可不太平，你怎么敢一个人上山的？这是那次，冯掌柜让我来送药，你不在柜上抓药，大白天跑这儿做甚？哟，也是药铺子里的。我们二当家的正好需要大夫医治。来，你们要干什么？长得真好看，你比他，还有他，还有他，更好看。你要跟做我老婆，我就放你走；要不等晚上钟馗来捉鬼，你们就都得死。周能见识，发质怪，绿袍脚带无血块，大鬼挑梁，小鬼怪，血口灵目太性感，玫瑰衣走回来，闭门内冒平安，冒平安。此人像是有异症。你有话对我说。你可做我老婆。哥哥，你刚刚唱的那个歌好吃人啊！我们也拜钟馗爷爷，可是他为什么要吃人啊？因为这世上都是大坏蛋，钟馗爷爷要把这些坏蛋都吃光，吃完肚腹，吃皮，还有吃骨头，还有吃人头。玫瑰衣，走鬼胆，走鬼胆。哥哥，你刚刚说想让我做你老婆，可是你还没有告诉我你名字。我叫黄宝田，这里的大王就是我，亲哥哥。你说你姓黄，你们家是不是原来开白事铺子的？住在方氏后街那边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和我大哥上山之前，就是在成都开铺子的。小点把灯点起。薛兆居，画眉仙人。你认得我？我在薛兆居看见过你。你个蠢货！二位，请随我来。还请仙人了结这山上的鬼事吧。
你是说钟馗背鬼吧？我既然来了，就没有袖手旁观的道理。我是这位画眉仙人的。此人名叫陆延崇，乃是花昌县的新任知县。他是来剿匪的，我假意领他上山，就是为了帮你们根除这大患。如果你们不想惹麻烦的话，最好赶紧把他绑了，拿去喂给钟馗爷爷吃了。大人，您口蜜腹剑，心怀叵测，屡次暗算我，不会以为我真就这么算了吧？这是山寨的布局图。你身手不差，所以才敢独自上山，并不是我们想的那般贪功，或者勾结匪类。哪怕是我，就算跟了上来，也无法将这么复杂的山寨情况记得如此清楚明白。请江县尉速速下山，带人前来剿灭匪徒。爪上似乎有毒。我有一枚牛黄丸，先尊服下吧。称呼都改了。先前是我错生榆木，等收拾了这帮匪徒，再来向先尊赔罪。黄阿根之领位，己亥年3月，正是画眉鸟案发生的当月。谁？我很好奇，
这世上还有什么东西能吓着你？大人，不会以为我真就这么算了吧？说起来，江县尉是我的属性，如今你们却愈发默契。我倒希望昨日江县尉没能及时赶到，好让你死在钟馗手下。这么狠吗？我有宿疾，每日昏时需以古法施针。昨日你绑了我，害我错过时辰，差点死在脚腕。我不知道。对你不知道，你若真对我有恶意，我活不到现在。但让我对你放下戒心，我做不到。你绑我出城，我利用你上山，两相扯平。等下山之后，我二人最好是泾渭分明，从此互不相干。我方才在外面转了一圈，打探到了点消息，说是前几日黄老二在林子里挖了几坛酒来，夜里跟他喝酒的几个人竟都死了，并且通通都没了脑袋。至此黄老二就疯了。到后来，只要3更之后落单在外面，都轻易没了脑袋。你说，这吃人头的钟馗会是谁呢？黄宝田。我猜你一定有很多话想问他，所以我特地把他捉来，也算是对昨日鲁莽的赔礼吧。己亥年6月间，你和你兄弟在花昌县郊外7里坡下，是不是埋过一个人头？人头，7里坡，对，7里坡。那个人头是谁的？爹突然死了，俺就下了头。你们为什么要往那个人头上做李吉的印章？人都赔，你不知，东朝西，东朝西。有人给了钱，有很多钱，有人拿了头。他现在疯得太厉害，根本问不出什么来。要想要切实的证据，还去制服他那迷信的阿兄。人头！人头！你做了什么？当年做假证，跟他肯定也脱不了关系。他又在此地杀了这么多人，是鬼非人，受些折磨也是应该的。怎么了？没事，是术后的虚耗罢了。你帮我吧。怎么帮你？天宗闹出耳血，前3寸，刺下去。你叫刺下去。再用点力。政和8年5月念罢，天阴无雨，鸟雀不飞。这
看来钟馗将那个县令吃的连骨头都不剩了。确实行。要我说啊，不是什么钟馗吃人，倒像是什么冤魂索命。闭嘴！再胡说八道，统统绑到外面去喂鬼！仙人，可有何办法破解呀？我可开坛化解。明日有正，你着人将祭坛各物备好，寨中所有人届时务必到场。哎。湛然常驻，无有去来。一知时故，二知魔故，三除相故，四分别空。此为清心符水，你们分别饮下，当能驱除邪魔，叫他不再来犯。来！此女装神弄鬼，目的不明，水中必有问题。哎呦！大哥，将这妖女抓起来！大哥！幸得二寨主控制局面，我有一个交易，不知二寨主是否愿意赏光？兄弟们，大口吃肉，大口喝酒。来！黄寨主，恭喜啊！来。这华昌县的税银啊，官路上押送的各色官饷、时间、行程，我知道的最是清楚。届时如何销账分账，我们从长计议便是。来，干！好酒。怎么看不上我？总有一天你会知道，这世上只有懂得逐利、知道如何为自己谋划的人，才是真英雄。你还是太天真了，不杀你就是好人，吃个教训，以后对敌我要手软。这妖女目的不纯，但如今谈不上什么大风浪。陆大人若感兴趣，不如收作美妾，带回去，如怕惹人闲言，你大可养在山寨里呀。妙姐，多谢皇兄，此女甚得我心，杀了可惜啊！来，喝酒。哎。兄弟们，出马啊！
这个别你会不会？你敢？那我来。都给我拿下！我当谁呢？自家兄弟，还有。这些人押回衙门。大人真是好计谋。如果官兵上来了，便是你计划周全；如果没有，怕是你真跟那帮匪徒混到一块儿去了。是啊，你果然知我。不过你这么不客气，日后不准备查案了。大不了我去找江县委。这不是搞错了呀？你们家天孙大人都在楼上啊！少废话，押走。别动，拿出来！走走，放开我！老实点。你们这些……大人，可曾见到那匪首黄宝成？除了后面那片密林，都搜过了。你这个人很有意思，瞧着唯利是图，但又口是心非。刚才我亲眼瞧见你将什么东西喂给了那个妖女。不关你的事。老田的绣甲上常年带毒，你跟那个妖女一看就是中了毒的。你舍命都要给她喂解药，但她半分都没领情。不过没关系，只怕这辈子也领不了你的情了。这就是凶器吗？我问，这便是砍下你爹黄阿根头颅的凶器吗？原来是为了这个。其实呢，他嫌自己咽的气。你知道人多久会饿死吗？普通人4到5日，而他那年岁若不进水米2日，足够。他死的时候面部青紫，瞪着眼睛看着我。所以你是活活饿死自己的父亲，砍下了他的头来冒充神秀的土去领赏。想知道我是怎么刨着那老不死的吗？我就像这样，用绳子绑起，背到山上，置于木盆，连日曝晒，再饮水来浸泡，使得面目完全溃烂，再将那李吉的印记烙上。李吉，印记？对呀，烙个印子，坐实了凶案，才有钱拿。你要是来查这个案子的，那真找错人了。当年史前要假人头的赵承熙赵大官人，才是你要找的人。可惜啊，你
不会再有机会了。你去死吧！皇室报称，于崇宁5年3月，扼杀其父皇阿艮，砍其头颅，做假印记后埋于七里坡，系受人指使，其人名曰赵承熙，以银钱受之，故行此举。3、5个时辰之内，他醒不过来的。可贡，你收着。你刚才为什么不出来？你明明看见我朝你摆手，是不要命了吗？看到了，但命是我的。是，你最不必听我的。强相位比我好1万倍，你听他的就行。现在好了，我们被困在山底下，恐怕得等雨停了才能上去。你跟那个妖女一看就是中了毒的，你舍命都要给她喂解药，但她半分都没领情。你为什么要把解药让给我？刚才你是故意以身为饵，将黄宝成诱出来，榨出他口供的吧？这是我要查的案子，与你何干？天之骄子，宰相门生，前程锦绣，却甘愿冒此奇险。大人莫不是中意于我吧？我这个人喜欢规行矩步的名门淑女，也喜欢小意温柔的娇软娘子，唯独对喜怒无常的丰富不感兴趣。查案、剿匪都是我分内之事，希望你不要想太多，给自己徒增烦恼。还有，你这做什么？试试你方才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？结论呢？呼吸如常，心跳如常，是真话，很好。从哪儿学来的阿萨办法？你可别出去找别人使。小心。没事儿，等我明天。等你明天回去就凉透了。我身上能用的只剩这个，1刻钟内会引起一些瑕疵与晕染，同时也能将毒随汗排出。却无人来扶，这风雪千山不迷途。听若泣泪落眉
眉间，轻声短语莫谈欢。若未相逢，何来执念？别再相见。早知一言把此生，不如初见时转身。泪落指尖，长情一去难入眠。浮生如剑，谁长短？不过是一场离别。唯有这片雪。 不许看我，躺好。不许碰我。 这混凝香叫人燥热发寒，随性而为，怎能如今不见效？我需要你此刻随心而行。你现在有什么想做的事吗？你。 就只是想给我梳头发？一堆茅草，瞧着叫人眼痛，一看就是平时不怎么打理，不像寻常姑娘。你本该像他们那样。 找到了，人在这里。快叫马车上来，陆大人受了重伤。从前有一对兄弟。 俱都贪财好利，哥哥为了钱财，竟能活活饿死父亲。可他不知道，他那瞧上去没什么主见的弟弟，比他还要狠。老父亲并不是被饿死的，而是被弟弟给毒死的。所以死的时候，面容才那般青紫可怖。多年后，山寨里有人中了同样的毒。 哥哥瞧见了，便心生一计，索性将那些人的头都砍了。弟弟瞧见也心生一计，装作被吓疯了，弄了一出钟馗吃人的戏码。好在日后嫁祸哥哥滥杀兄弟，到时候这偌大的山头，自然就会落入弟弟手中。后来山上来了官府的人。 他更是细心设计，一步一步的将杀人、埋头、做假证的矛头都引向哥哥，而他只是疯了，最多算个从犯，对吗？黄宝天，黄宝天，你竟然设计我！政和8年5月念酒。 天有细雨，虽不见明光，万物皆显欣欣然之貌。逐利而亡，总归是你们应得的结局。知道你会去找那兄弟俩，让他们这么无知无觉、不痛不痒的受审，我心里不舒坦。说几句实话而已，又不曾杀人，算不上什么罪过吧。 若有一日我真的杀了人，宪尊会抓人吗？去哪儿？找江大人，让他帮我查一查赵承熙。
切骨之恨，您大约一生从未体会过，自然也不知我为何拼上性命都要争一个真相。你还真是驾轻就熟。大人对我这等丰富，既无信任，又无兴趣，我怕什么呢？你这症状，你身边的丫头也不知道吗？为何不让她替你施诊？除他人再无人知晓。切骨之恨，其实我也是有的。我这个人喜欢规行矩步的名门淑女，也喜欢小意温柔的娇软娘子，唯独对喜怒无常的丰富不感兴趣。查案、剿匪都是我分内之事，希望你不要想太多，给自己徒增烦恼。仙尊大人，皇室兄弟死了。